最近股市会涨，不是因为战争真的结束了，而是市场开始相信前阵子最让人害怕的剧本可能不会一路演下去。油价掉下来，费半先创新高，台股也跟着冲历史新高。但问题来了，这波到底是真的转强，还是只是风险暂时延后？Hello， 大家好，这里是股市先修班，我是明翰，带你回顾上周局势，锁定本周焦点。这个盘现在最有趣的地方是，战争还没有真的结束，通膨也还没有完全消失，可是市场已经不再像前几周那样，看到利空就先全面撤退，因为资金开始想一件事情：最危险的阶段是不是已经过了？所以今天这一集我们一样用最直接白话的方式，把本周最该知道的方向一次拆解给你看。本集你一定要知道的事件是：第一，上周市场关注的重点不是只有 CPI， 而是美伊转向2周停火协商，股市呢情绪瞬间翻多。第二，本周真正的主菜是美股财报周开跑，市场要看的是企业获利能不能撑住行情。第三，台股这周也有指标性的法说，其中焦点一定是台积电，尤其是5大关注重点，直接影响 AI 供应链的情绪。第四，盘面主流还是 AI， 但是操作节奏要分清楚。PCB 偏向产业趋势，被动元件偏向基本面慢热。好，我们直接开始。先看上周，如果要用一句话来形容上周的市场，我会说：先被战火吓到，后来呢被停火给救回来。上周一开始，市场最担心的还是美伊以局势呢持续升级，包含赫姆兹海峡、能源设施这些敏感话题都被拿出来讨论。但是后来情势出现转折，川普政府宣布，在巴基斯坦的斡旋下，美伊达成2周临时停火协议。但是以色列没有完全停火，对黎巴嫩持续进攻，代表着战火风险仍然没有完全消除。但是市场对一件事很买单，至少呢最失控、最容易引爆石油危机的几率大幅下降了。所以你就看到油价回落到$100以下，费半呢率先创高，加权指数也创下历史的收盘新高。再来第二件事情，就是上周公布的美国3月 CPI， 这次数字表面上看起来有点烫， CPI 年增率冲到 3.3%， 创近2年来的新高。但是排除食品还有油价的核心 CPI 年增率是 2.6%， 符合市场预期。这代表什么？代表这次的通膨压力主要还是来自于能源，不是全面性的通膨失控。白话讲就是市场看到通膨好像有点热，但是拆开来发现没有那么可怕，所以股市后来就解读成有压力，但是没有失控，恐慌感就先降下来了。第三件事就是台股的基本面其实比很多人想象的还强。3月上市柜营收全数公布，不含金融股总营收来到 5.3 兆，年增 33%， 再创历史新高。这个讯号很重要，代表最近股市不是没有基本面涨不上去，而是被战火这个锅盖先压住，暂时没有办法反应。所以呢，接下来只要战事慢慢平息，市场注意力回到营收、获利还有产业趋势，在营收持续创历史新高，代表获利还有提升空间，股市创高也就是合理的表现。而且呢，最强的地方还是 AI 相关族群，像是电子通路、电脑周边、半导体、电子零组件等，营收年增3-5成的很多，相对弱势的还是集结在原物料族群。但是对比之前衰退2-3成，已经出现大幅好转。好，讲完上周，接下来进入本周真正的主轴。我认为市场要看的焦点不是杂讯有多少，而是2条主线能不能持续接棒，把风险降温后的反弹延续下去。第一条主线是美股财报周正式开跑，这周先由金融股打头阵，包含高盛、小摩、花旗、大摩、美国银行。另外呢，艾斯摩也在本周公布财报。这件事重要的地方在于 S&P 500虽然前面有被战火干扰拉回，但是呢，未来12个月的获利预估值还在持续上修。也就是说，市场现在不是在怕企业获利突然变差，而是在观察获利够不够强，能不能把估值撑住。如果呢，金融股开出来没有太大的地雷，加上呢，艾斯摩尔对于设备还有半导体景气看法乐观，那市场就会更愿意相信这波上涨不只是停火的反弹，而是重新回到财报与基本面接手的行情。第二条主线是台股的法说会双主菜，南亚科与台积电。先讲南亚科，它现在呢既精彩又带点尴尬。精彩的是营收持续创高，基本面强劲，加上呢国际间三星、海力士、美光股价维持高档震荡，照理说台厂记忆体股价应该是强势的，但是有点尴尬的是DDR4 的报价呢从1月底见高之后逐步回落，所以你会看到记忆体股呢出现一种状况，数字很好，但是呢股价不一定买单，持续震荡走弱。
这就代表了市场看的是未来报价，不是现在的财报。所以记忆体这一块我的看法比较简单，不要因为法说会乐观就热血冲进去，还是要尊重报价。在报价没有转强之前只能在跌升反弹的时候赚点价差，不能追来长报啊。再来看重头戏，当然就是台积电法说。整场法说会关注5大焦点。第一季的财报数字预估毛利率约在65%到66%，EPS 大约在21元上下。重点要放在第二季的展望，市场期待第二季营收季增5到10%，毛利率维持高位，代表着获利会持续增长。另外大家还会盯着 AI 的成长动能，包含2026年的营收展望、长期资本支出是不是会上修，甚至还想了解马斯克的半导体梦想与战火对于供应链还有海外营运的影响。但是我认为真正的核心只有一句话：市场要台积电的不是只有好，而是要更好。老实说，现在外资期待值非常高，但是最重要的焦点还是第二季的营收季增5到10%是不是能达标，其他都只是加分项，没有的话对股价的影响也是相对有限。但是如果台积电上修展望，释出更乐观的看法， AI 供应链的情绪就有机会再被点上一把火。不过这边要提醒大家一个很重要的操作细节，从2023下半年 AI 行情以来，台积电法说会前后1周，股价常常不是立刻一路喷，而是先震荡整理之后再慢慢往上。意思就是说，看对方向不代表一定要用追价去证明自己。如果法说会内容正向，反而更可能的是震荡后再给你比较舒服的布局点。再从资金面来看我认为台积电后面还有一个不容忽略的支撑，就是外资回补的潜力。因为过去市场碰到大型利空的时候，外资第一时间通常会先提款先降部位，台积电一定是外资提款的首要标的。但是只要后面确认利空没有再恶化，资金往往又会很快回头。像是去年关税利空出现的时候，外资曾经在2个月内卖超台积电接近3000亿元。等到利空出尽，股市见底翻扬之后，外资又在接近2个月的时间内，把原本卖掉的部位几乎全数买回。而这一次也是类似的逻辑。3月因为中东战火升温，外资快速在台积电提款，单月卖超金额高达5000亿元。但是最近随着风险明显降温，外资其实已经开始逐步回补。所以接下来只要战事不要再度失控，台积电法说内容又能维持正向，那么未来这波外资回补潮就有机会成为推动股价震荡走高，甚至持续创历史新高的重要力量。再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强势族群与焦点股。第一个，铜箔基板 CCL。AI 伺服器 800G 1.6T 交换器高速运算升级，让高阶板材需求明显往上，尤其 M8、M9 低耗损材料渗透率提升，不止规格升级，单价也跟着拉高。回头看营收表现非常强劲，是扎扎实实的基本面喷出。焦点股可以看台光电、联茂、台药。第二个是被动元件，尤其是 MLCC 相关这一块也受惠 AI 伺服器、高效能运算、车用电子升级。高容值、高耐压、高可靠度需求在增加，而且新一代 AI 伺服器 MLCC 使用量也比传统伺服器高。但这里我要提醒的是这条逻辑没有错，只是短线爆发力通常不会像 PCB 这么直接，因为 AI 对于整体被动元件需求虽然有帮助，但是占比还不是高到可以让整个产业立刻脱胎换骨。所以它比较像是基本面慢慢加温，可以看，但是追高要比较小心。焦点股可以留意国巨、和生堂、华新科、信昌电。最后，我们来统整一下整体盘势的未来展望。我会把结论讲白一点，最大的风暴大概已经过了，但是短线震荡绝对不会消失。为什么？美伊战火停火2周，进入协商，发生的比市场原本预期还要快。关键就在于双方其实都很急。对于美国来说，川普面临下半年的选举压力，油价一旦继续飙，不只是通膨压力上来，民调走低的压力越来越大，所以战事不适合一直拖。对于伊朗来说就更急了，因为目前主要的战场在他家，基础建设还有能源设施持续被轰炸，每被多轰炸1周，未来可能就要多花好几年慢慢修复。所以这次双方愿意进入协商，对市场来说就是很重要的讯号，代表最糟的风险正在降温。之前我们讲过，战火大概有3种剧本。第一种是伊朗投降，第二种是川普退缩，第三种是双方一路硬拼到经济衰退。现在看起来前面2种剧本像是在同时发生，而第3种最可怕的剧本几率明显下降。这也代表着之前市场一直在讲那种油价要冲到150甚至200美元，
全球要再来一次石油危机的鬼故事。现在呢，突然有点像是房间灯打开了，大家呢开始看清楚，原来前面有多恐怖情境都是自己脑补。只要后面的局势不要再失控，布兰特原油119美元高点再被挑战的几率大幅下降，股市将会重新回到多头轨道。当然啦，短线也不能高兴得太早，因为呢，美国跟伊朗现在都说自己赢了，双方呢各说各话，以色列也还没有全面停火，所以后面的谈判不可能一路顺风，接下来大概还是会一边谈一边放狠话，想逼对方先退。这也代表了短线震荡可能还是少不了，但是整体来看，比较可以确定的一件事，经济衰退风险已经明显下降，最大风暴已经过去，也就是说，鬼故事还是会有人会讲，但是呢，只要灯没有再关回去，市场就会慢慢回到基本面和多头的节奏上。所以呢，操作上把握2大重点：第一，短线不要看到风险降温就完全失去戒心；第二，中长线不要因为短线震荡就忘了基本面其实还在往上。以上就是本期的股市先修班，快速来帮你回顾一下。第一，上周呢从战火升级的恐慌转向每1-2周停火协商，股市呢情绪快速修复。第二，美国3月 CPI 虽然升到 3.3%， 但是核心 CPI 没有失控，市场先解除最怕的通膨警报。第三，本周真正决定行情续不续强的关键是美股财报周、南亚科与台积电的法说。第四，盘面主流还是在 AI。PCB 偏趋势型强势，被动元件偏慢热型转强，节奏不能搞混。最后我的结论很简单，这个盘现在还是会震荡，但基本面维持强势，维持偏多的思维。但是方法上不建议你用追高的方式表达乐观，真正比较好的节奏反而是等待震荡，等待法说后的情绪沉淀，再找有基本面、有产业趋势又有资金认同的主流股。不是每一次的上涨都要急着追上，但是呢，每一次的震荡都可能是在替下一波的行情清出位置。如果你喜欢这种每周帮你把市场的风险还有机会一次整理清楚的内容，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也欢迎在留言区跟我聊聊你觉得这一波台股现在到底是正式回升了，还是只是风险降温后先谈一段而已？另外呢，台积电这次法说会，你最期待哪部分会有惊喜？是财测上修、资本支出增加，还是先进制程还有扩产的进度再次报喜？我是明翰，我们下次见。